小春花怎么这么不当心啊？你为什么丢下我？你当着副楼的面叫我哥哥？你本来就是我哥哥。傻妹妹，他知道这一点之后，肯定会利用你来对付我，所以哥哥当然不能让他知道你在我心里有多重要。哥哥是为了你的安全着想。 手断了，哥哥看看。疼，疼！傻妹妹没断，是脱臼。哥哥给你治。一开始丢下我，现在又想用这种手段收买我。 哥哥不但让你轻薄，还治好了你的伤。你刚才干什么呢？小春花不是让我轻薄你吗？我又怕你喊出声引来外人。不巧两只手都没空，又正巧这样能治你的伤。自家哥哥怕什么？ 小春花，萧白有没有轻薄过你？哦，对，他是好人，是正人君子，自然不会对你怎样。应该是你有没有轻薄过萧白。行了，哥哥走了，妹妹自己要乖。别！你不带我走？ 你以为这是什么地方？外面守卫森严，怎么能带个人出谷呢？那你又要丢下我？哥哥怎么可能丢下你？想出去有什么难的？来，哥哥告诉你个法子。